他叫阿斯姆，我旁边就是大不大嘛。他是一个定居在新疆的老外，同样他也是我的爸爸。他最喜欢的就是一个人在店里欣赏他的珍藏。This is all jewelry is from Pakistan and we are the handmade jewelry, so I can introduce to you for the jewelry. Why you open the shop? If I not open the shop, how to give you the money for the spendings, okay? Why you choose to live in Rumchi? Because of love! 闺蜜的生日嘛，我们想给她买个礼物。哦，生日，可以给你们接触一个新的，对的，我还巴基斯坦去了。他们讲你结婚了，不用给我们说你去中国带过来了一个老婆，这个啥意思？我说没事，妈妈我喜欢他，爸爸我喜欢他，所以我跟他结婚，现在我带来了巴基斯坦。还有好多。家的妈妈的宝贝，这是他妈妈结婚的时候给他爸爸送的，然后我们两个人挺幸福，他妈妈给我送了。结婚的每年来一年就送我一个戒指，我喜欢戴戒指，所以他喜欢每次送我一个戒指。这个是在迪拜，我们两个人迪拜去旅游的时候他送的。我们两个人挺幸福，